与跟随美国指挥棒行事的菲律宾不同，马来西亚总理对布林肯以及美国的态度给全体东盟国家树了个好榜样。日前，马来西亚总理安瓦尔透露，他当面回绝了布林肯希望马来西亚停止与俄方来往的要求。上月初，在老挝举行的东盟峰会上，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与安瓦尔进行了会面，会谈中，布林肯要求马来西亚停止与俄罗斯的接触。对此，安瓦尔表示他当面拒绝了布林肯，并要求美国不要教我们怎么做事。安瓦尔表示，马来西亚是一个独立的主权国家，我们怎么做基于人民和国家利益。此番表态不仅是对俄罗斯问题的回应，同时也是对美国干涉中马往来以及中方与东盟各国往来的回应。近年来，美国一直在明里暗里的施压马来西亚等东盟国家，要求其降低对华关系。今年5月，安瓦尔还透露称，马方已经收到了美国的施压信函。美国之所以会如此理直气壮地向马来西亚施压，主要原因就在于美国是马来西亚的主要投资国，但对于马来西亚来说，中国也是其最主要的投资者之一。而且在中美问题上，马来西亚的态度一向都非常明确，其总理安瓦尔就曾多次抨击西方对中国的偏见，以及美国恶意挑动地区对立，拉拢他国联合恶华的图谋。今年2月份，安瓦尔就直言西方一边倒地指责中国是得了中国恐惧症，马来西亚不会依照美西方的要求挑衅中国，也不会在中美之间选边站。马来西亚的坚定表态实际上反映了亚太地缘格局的微妙变化。过去，美国凭借其绝对的实力对亚太国家施加压力，缺乏应有的尊重。面对美国的军事和经济霸权，许多国家只能选择忍气吞声。但现在，中国的迅速崛起为亚太国家，特别是为东盟国家提供了新的发展选择。近年来，中国与东盟的经贸合作愈发紧密，东盟国家借助中国经济的快速发展，实现了显著的进步。以马来西亚为例，今年6月，中国高层访问马来西亚，双方签署了多项合作协议，包括续签为期5年的经贸合作协定。此外，中国还出席了一带一路倡议在马来西亚的重点项目，东海岸衔接铁路沿线火车站的奠基仪式。在此期间，双方还签署了促进数字经济投资、推动住房和城市发展、打击跨国犯罪、改善高等教育以及加强旅游和文化合作等协议。自2009年以来，中国一直是马来西亚的第一大贸易伙伴，这也是安瓦尔敢当面拒绝布林肯的底气所在。值得一提的是，在安瓦尔当面拒绝布林肯之后不久，就收到了中方发来的邀请函。根据我外交部消息，安瓦尔将于本月初来华访问，届时中马合作将会持续推进，尤其是马来西亚尤为关心的稀土开采技术一事，可能也会有新的进展。据悉，马来西亚探明的非放射性稀土元素超过1600万吨，估值在1831亿美元左右，如果能得到充分开发，其经济价值不容小觑。而中国的稀土开采技术正是其所迫切需求的，一旦在这方面达成合作，马来西亚的经济极有可能会迎来新的高速发展时期。不过技术合作一事也不能太早下定论，毕竟稀土开采技术算得上是核心机密，其中牵扯到了诸多事项，中方需要谨慎考虑。总而言之，合作与发展是当前东盟与中国关系的主旋律，在此基础上，安瓦尔对美国干涉主权的行为直截了当拒绝，既是给东盟各国打样，也是在给美国敲警钟，像菲律宾这样的政治棋子，东盟国家不会出现第二个。